疫情激化新旧经济之争，市场焦点随之转移。其中投资者对零售和办公室收租股取态尤其审慎。不过，领展房地产投资信托基金0823不但没有呈现弱势，更录得业务增长。截至今年三月财政年度，收入微升并扭亏为盈，令市场刮目相看。业绩公布后，我立刻请公司执行董事兼行政总裁黄国龙 George 上电台节目解话兼分享未来动向。George 先解释，增长动力来自海外商厦，公司物业位于澳洲悉尼及英国伦敦，两地虽然都受到疫情困扰，但由于租户主要是跨国企业或政府部门，信用良好，因此所有单位均获承租之余，亦按时收到租。两栋商厦分别在上年四月和八月开始产生租金收入，为公司带来及时雨，有效填补香港业务放缓幅度。香港市场方面，社交距离措施难免影响商业营运，对教育中心、餐饮业、健身中心及游戏中心打击尤为沉重。领展深明与租户是唇亡齿寒的伙伴关系，因此上年二月中旬疫情之初推出商户同舟计划，至今累计投入6亿港元，惠及所有租户。具体纾困措施包括减免租金、提供免租期、准许分期纳租、豁免罚息及服务费，以及提供额外泊车优惠。按租户实际经营状况推行针对性措施。同舟计划以外，公司积极与商户商讨租约重组，亦加强宣传，例如支援饮食业租户推出线上落单及外卖自取服务，进一步支持商户渡过难关。虽然一系列举措使商场收入下跌近半成，但有助领展保留租户，维持高出租率。市场亦睇好领展将受惠于电子消费券公司同支付平台合作，相信可以分一杯羹。出租率持续高企，亦有赖本地创业者睇准大市减租时机，逆市开铺。George 相信，投资者够胆顶铺嚟做，是因为领展商场坐落民生区，人流有一定保证。事实上，公司于上一财年签订逾400份新租约，当中3至4成租客是未合作过的新商户。停车场方面，随住限聚令逐步放宽，香港市民重拾消费意欲。George 预计时租车位收入会跟随零售销售一起上升。目前时租车位需求已回复至社会事件前水平。公司亦有稍微调整部分停车场收费，以平衡供需。领展在香港拥有127项资产，年内合共完成3个资产提升项目，估计全部都可取得高单位数至低双位数投资回报。公司会套用香港的物业翻新经验，为内地资产升级，其中深圳领展中心城是公司首个内地大型资产提升项目，预期今年内竣工，届时可注入双位数投资回报。公司最近亦以32亿元人民币收购广州太阳新天地购物中心，成为第6个内地项目。由于前业主管理问题，商场出租率只得70%，基本租金收入远低于同区其他商场。领展在广州有资产营运经验，亦掌握市况，接手后将大力改善管理，并创造协同效应，有信心可以提升租赁情况，全面释放物业价值。项目属区内唯一具规模购物中心，享有独市优势，加上附近交通配套将逐渐完善，以及相邻地带正酝酿重建，资本升值潜力丰厚。